点档转转发现爱。我们现在和很多的朋友们啊，我们的联络方式都是靠一些社群网络媒体，然后就觉得说呢，看到一些家庭的照片啊，或者是一些夫妻的恩爱，我们就觉得说，嗯，这一家很 OK。但是呢，殊不知，可能过一两个礼拜以后，你会得来一个讯息是他们离婚了。很多迅雷不及掩耳的一些现实状况，真的无法挽回吗？不是上个礼拜看你们还在一起浪漫晚餐吗？爱情是不是这么容易就褪色了呢？婚姻看起来好像在当下真的没这个必要了吗？我们今天有很多社会故事，也有一些周边自己的朋友们的一些小小点滴，我们一起来聊聊吧。就是呢，婚姻这件事情究竟要如何去维系？我们来欢迎第一位来宾，媒体人狄志伟。你好，大家好。我们欢迎林姿佑。哎，大家好。欢迎婚姻专家黄国伦。大家好。还有长辈代表马佑明。嗨。我要这样介绍最年轻的长辈代表马佑明。长辈代表。耶是因为你先生年纪比较大了，他拖累你了。对。OK。好，那我们一开始先举一个圈叉题，就是请问各位有没有遇到身边看似很幸福啊，就是我刚刚开场白讲的那样子 ，OK， 幸福美满，但是无预警的就宣告说，不好意思，我们离婚了，有没有这样子的经验？如果有，请举圈；没有，请举叉。都有哎、欸，百分百。对 ，OK， 这是创下了一个新纪录。来，请放下。好，那在这边告诉各位，就是根据日本明治安田生活福祉研究所曾经在2019年。做了一个网络调查，高达28.1%的已婚女性准备在孩子成年独立之后就准备要来离婚。嗯，大家想一想，就是近年来的女性，当然我们已经进入到了一个女男平等。嗯，然后大家都想好了，我跟你说，只要我的责任结束了，我就要跟这个婚姻说翻脸，因为我未来日子还很长。OK， 这是一个2019的一个调查。好，所以先问一下志伟这边吧。演艺圈类似，其实只要现在打开电脑，因为我们现在很少在翻报纸，这种离婚的讯息太多了，太多了。对，影剧版。对，而且可能两年就三对四对。对，有人还觉得说，为什么我被离婚了我都不知道？哦，有人是可以这样吗？被离婚的，你说离婚就罢了嘛。那我觉得在演艺圈，你看在社群软体里面的哈，我讲实在话，十个放闪九个离。嗯，有没有道理？对不对？你看那个一天到晚在他的 Facebook 去 IG 去讲、啊、很恩爱很甜蜜的啊，但是你到后来发现，哎，怎么只有一个人的时候，就代表这个婚姻有问题了。对，记者都很会去这个找 IG 嘛，找 FB 去，对去看嘛，对不对？我们看很多对离婚都是这样子的。那对，那我们讲说最近的，刚刚怡萍姐讲那个调查嘛，对，我太太常常跟我讲这句话。等小孩长大，你小心我跟你离婚，这样。他在警告你。对，所以等一下请教国伦牧师，我应该怎么办哦？等一下，你们男人会把这种话当真吗？先约一下。先对对，约一下他很忙。他这一张已经是2040年的 schedule 了。好，对对对，那其实就是说在最近一个好了啦，我们讲最近的，就港星郑浩南嘛。是。就大家如果对他印象很深刻，他就有一度是在《古惑仔》里面也是很帅的一个型男。那他呢有过两段的婚姻，第一段婚姻不是太开心，但他第二段婚姻呢应该蛮开心的，因为老婆比他小13岁，对不对？所以应该很开心啊。那他的太太，他太太在马来西亚的爸爸就有点类似我们在台湾就是这个警政总署的署长的那种位置，所以他们呢家在马来西亚的这个就算是政治世家嘛，警界的，所以这个他的年轻的太太是一个家境不错，然后呢整个在马来西亚社会地位很不错的一个女生，所以郑浩南就从香港嫁到了马来西亚去，他等于说娶了这个太太，他就跟着到马来西亚了，他就放弃这个香港的工作。对，所以他这几年就是演艺工作有一搭没一搭嘛。那他在2019年底就到中国去工作，然后有14个月没有回家。对，那当他回到家里去的时候，发现哇，人去楼空，怎么回事？我的小孩老婆怎么都不见了？打电话给他太太，他太太跟他讲说，请你跟我的律师联络，因为我要跟你离婚这样子。为什么要跟我离婚？我做错什么？一切不是都还好好的吗？一切都很好。对啊，我有做错什么吗？所以他不知道他到底做了什么，
那他为什么会这个讯息会传出来？因为他有一个新戏要上映。哇！所以他在那个新戏里面，大家就问他说：“哎，那最近跟太太的感情怎么样？”因为记者没问题问，就会问这个嘛。对。那我就算准你会问这个问题嘛，他就爆这个料，大家就很吓客。那到底怎么一回事？是你们有人有第三者吗？对。那他就悠悠的说一句话：“不是我。”那记者当然就会认为是他太太是不是有了第三者？对。可是其实他没有把话讲死。那就因为这个样子，这个新闻就在香港炸起来，就想哇。没想到郑浩南被离婚了，对，然后他呢，他就说他在香港也没房子，他在马来西亚也没有房子，他也没有钱了，所以他就希望他太太可以再，跟他再沟通，可以不要这么的不要他，对，这么的决绝，哎，这么的决绝，所以他不知道为什么嘛，哈，那我觉得蛮类似的状况，就是像董志成董哥，这个是比较两三年前嘛，对，那他也是，就是说他到北京去发展三年，是。那突然有一天他的太太其实我们都认识 Teresa 也是他之前的经纪人哦，老婆当老公的经纪人应该很不错吧、哦、结果没想到呢他也是跟董哥说我要跟你离婚为什么你要跟我离婚个性不合结婚二十二年你跟我讲个性不合 这对吗所以可能很多男人都认为我有做错什么吗可是他却不知道你可能忽略了女人什么但终究他们还是离婚了啦、嗯、那我再讲一对、哦、这去年新闻非常大大家都知道就江宏杰嘛、嗯、跟福原爱金童玉女吧对不对拍了那么多夫妻的在一起的甜蜜的广告、嗯、哼然后呢那个 FBIG 很多人都因为他们去买的那些家电用品对啊当然啦、啊、真的真的是真的对对 对然后那个很多那个球员跟球员之间都要联姻啊因为两个都打桌球嘛用啊对啊对但是却没想到就是传出来就是福原爱其实嫁来台湾很不开心哦、又有什么婆媳的问题啊然后有跟这个大姑小姑有问题啊最后就回日本不回来了嘛后来不是被拍到跟别的男生在一起嘛所以对江宏杰来讲他也觉得他是被离婚的啊、所以现在这个社会、哦、已经不是说女人被男人这个抛弃其实我们男人很可能有一天不是很可能啦、啊、就现在就已经发生了嘛你太太都跟你说了、哦、对啊我老婆都跟我讲了昨天还在讲哎、欸他说：“不怕，今天讲出来了就不会发生。”真的，谢谢。好好好我们等一下麻烦那个专家真的对，帮我帮我告解一下。有长辈，有长辈，有。今天你这一通话，我们负责到底。哎、欸，真的真的。好好好，谢谢谢谢。好，所以像类似的这些故事、嗯，对不对？感觉上好像以前我们都是听很遥远，好传来的一些讯息。对。那现在真的就是在我们的周边。好，那资佑朋友那么多，你一定也有听过闪离的。很多哎、欸，尤其最近越来越多，而且都是那种很 surprise 的那不可思议的故事，我都觉得说到底有这么难沟通，还是你们很多问题没解决？其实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就是我有一个朋友，他们结婚大概六七年，然后小孩已经有了，都两三岁了哦。然后那个女的也蛮漂亮的，那当然他们平常都老公也帮忙照顾小孩啊，也挺好的。那老婆也就在外面工作，那没多久呢，那老婆回来就写了一封书摆在桌上，就说我要跟你离婚，然后你只要签字就好了，小孩归你这样子，我也不要。嗯，因为小孩都是老公在照顾嘛。然后结论就是因为他有他喜欢的人，因为他跟他的初恋男友重逢了。嗯，就是说他结婚之后，但是他又碰到了初恋男友，然后他发现初恋男友好像比较会谈恋爱，好像比较能照顾他，比较有爱的感觉，所以他觉得这个婚姻可能不是我要的，所以他要回来跟老公离婚，但他并没有聊跟谈，他只是告知。对，他已经决定了，但那个男的还不错哦，他觉得说哦没关系，你可能只是一时的晕船，回来我们应该要沟通。我觉得男的反而比较成熟哎，他说小孩也不能没有妈妈，我们要好好的沟通我们的婚姻，来正视这个婚姻。他想要挽回，你知道吗？但那个女的就是拒绝，那他就是拒绝不讲。然后没多久，大概半年后，我还跟他讲说你好好聊，慢慢谈，我觉得很多事情没那么严重，说不定真的是你自己晕船，因为。哎呦，初恋情人，你当下只是一个很久的一个重逢的感觉而已。我说你三个月后再问问自己要不要，你再去比较一下。哎，结果没多久，第四个月他就说：“我跟你讲，我现在要准备打官司。”我说：“干嘛？你老公不跟你离还是怎么样？”不是，是他要把小孩要回来，然后他要
闹她老公。我说你到底为什么离个婚？不是你要跟人家离婚，为什么要闹人家？结论是她老公在处理他们婚姻当中，她也很沮丧，然后就碰到他们家附近也有一个单亲带小孩 的妇女，然后他们就因为就会想要去倒垃圾，想要求帮助嘛，对对对，他想要同病相怜聊一聊，对，他想去了解为什么我会被离婚嘛，然后他反而爱上了另外一个女的，然后哎，这也没有不好啊，因为本来男的想要老婆回来嘛，然后他不回来，那男的找到另外一边，然后他放手让他去，不也成就一番好事？对啊对啊，反倒这个女的她不放手，生气了，她觉得我的小孩为什么要叫别人妈妈？哎，当初不要啊。对，当初是你不要，你现在就因为我的小孩不能叫别人妈妈，那这样，我说那你不是很矛盾吗？你这样对你的老公也不公平，对你的小孩更不公平啊，都是你自己决定要跟不要的。哎，其实你知道，现在大家常常分手的时候喜欢讲一句说，哦，我们各自幸福。对。可是这个听起来就是我幸福就好了，你不可以幸福。对。他真的这个太太听起来是这样吗？对啊，不是，对啊，漂亮的话说不出来。只有我可以找到初恋情人，你不可以找到另外一半，这不是很矛盾吗？所以现在就是进入到了官司阶段。但后来那个男生还是跟后面选择后面这个在一起，因为他觉得前妻是有点不可理喻了。制作人在白板上面写的两个字叫做自私。其实在情感的世界里头呢，其实人到头过来当然还是会比较顾到自己啦，因为这冷暖只有自知。OK， 所以这个还是目前还在进行当中。对，请问佑明姐姐，就是在现场您应该认识的已婚 couple 比我们都要来的更多，其实这样讲也不见得啦。好了，直接请问，就是您应该也可以跟我们聊一聊类似的夫妻故事。是，我想我跟刚刚两位差了大概，你们应该是属于七八年级吧？没有，我59的。哦，一定要公布我的年龄吗？没有人问，你自己就讲了，快好不好？吗？没关系，我59的。因为我觉得我们这个长辈呢，我听不清楚。不要问我。没关系，我们聊的是婚姻，不是年。今天聊婚龄，不聊年龄。OK， 好。我只能代表四五年级生讲吧。OK， 好，好不好？你们可能就是再小一点的哈，因为你们那个女生啊，离男生啊，我救不了你，因为我觉得这个女人太有 guts 了。在我们这个四五年级生，我们还想是一定会想，就是我也常常就是警告我老公，你小心我跟你离婚了，你小心了。但是我们基本上我们会hold着，就是说hold住呢，不会马上采取行动。原因是，因为后面真的会有转机啊，好，后面会有转机。但是呢，我们是受老一代的影响，老一代的呢根本连想可能都不敢想，因为不允许女人去离婚男人这种事情的。所以呢，我们受了上一辈的影响，所以到我们这一代呢，虽然我们想，但是我们还不敢付诸行动。但是到了你们呢，想了他就干了。但是在我们这一代呢，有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不跟你离婚，但是并不代表我还在这个婚姻里面。这个在日本已经流行很久了嘛，它就叫族婚嘛，对不对？族就是毕业的意思嘛。好，族就是毕业，也就是说我从这个婚姻中这么多年，我觉得 enough 够了， I'm done with it， 我结束了。但是我没有不爱你啊，虽然我们的爱现在不太一样了，我也不想跟你离婚啊，那我们还是住在一起，三餐一起吃一吃，但是我不想再过以前那种婚姻生活了。这个族婚呢，比较流行在60到65这个年纪的女性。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年纪应该属于空巢期了，已经不需要再抚养孩子，因为孩子都大了。那老公呢，他又退休了，对吧？他又是男人，也有更年期，他就在每天就在家里，这个男人24小时，你看得不烦也不可能的，因为他以前早上去上班，对不对？我做我的事情嘛，喝我的下午茶嘛，我晚上回来伺候他一下也就算了，第二天他又出去上班了嘛，这下回来了哈。那以前有孩子在中间还有个润滑剂，现在孩子也走了，这个男人24小时杵在那儿，大眼瞪小眼的啊。你刚刚开始，你慢慢去体会吧。
好，那我都跟他们说安排密集录影。你在家里待的，我出去可以的 ，OK。所以说，60岁到65岁这个年纪，至少我敢讲，在我的这个朋友圈里面，90%以上的女性都有这种想法。但是我们也没这个胆子，也不是说胆子，我没有想离婚嘛，因为我也没有想要再婚啊。那可以交男朋友啊。但是在婚姻关系，哎呀，交男朋友，你以为那么好玩吗？哎，很累的呀。因为我们现在剩下来的时间，因为只是我跟你讲，因为只是找回来了一个别人不要的了。对，对，这真的是一个问题。你听懂吗？就那个当垃圾的话题一样的，互相又找到，当然不能用不要，就是 OK。那那一拖不成功，不适合，你只是找到了下一个，人家已经对曾经有过一段。所以啊，长辈这个年龄如果有 guts 敢离婚的哈。他再找的几乎都是小鲜肉，我是亲自看到的，亲自看到的，就是4、5年级生，他真的要有这个个子离的话，那个女孩子是很强的，就是她的经济能力也好，她的工作年龄真的很强，她到这个年纪还走这一步的话，她已经是把那个男人看得很，已经是不能看都不能看他一眼，已经把他看到很低了，好，就说我已经看不起这个男人了。他就没有办法再跟他，我们没有看不起我的先生啊，我也还可以跟他相处，只是我不想再过以前那种 routine 的生活。你不是看不起，只是看不顺眼。对对对对对对对。其实真的，其实像因为我是5年级生嘛，我可以理解马姐讲的，其实就是因为我们看到以前的妈妈，其实她并没有那么开心，可是她也很 murmur， 可是他们并没有敢去做，所以我从小我就记得，我就跟我妈讲说，啊，你们不开心干嘛不离婚？我还鼓励她跟我爸离婚。真的，我觉得你们两个不开心为什么要这样子？然后每天吵到烦，何必呢？我们听得也很烦，对不对？可是并没有，他们没有要离婚，没有要离婚。以前的婚姻啦，他们是所谓的没有第二个选择，我结了，这就是一辈子要走下去的事情。是，不像是说现在其实因为社会的观感嘛，好像离婚不再是个丢人的事。对，必须承认哦，尤其现在年轻人，离就离嘛，因为已经是好像很普遍化。对，但是在以前来讲的话，它不是丢人不丢人的问题。他觉得这就是人生的一个继续往前走的概念。对啊，所以好，继续，不好意思。所以吧，我就说在我们这个年纪的女人，60到65的哈，就是说。我们可以有一个选择，就是我不要离婚，但是我也不要过以前的生活了。好，但是我也没有不爱你，我们也不需要完全的是分居或者什么，还是一样当个室友，当个家人。但是你尊重我想要过的日子，我也尊重你想要过的日子。那我早上起来发现，旁边这个人还在呼吸，有个老伴儿也挺好的，就是处在那儿。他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儿，我也能够把他送到医院去，对吧？还在呼吸，摸一下，摸一下。对对。但是你就说，像你们年轻人的话，总是还有一些激情啊，还有些什么啊，谈恋爱什么？你刚刚说爱褪色，这个爱是什么爱嘛？这爱不是只有那个激情的爱嘛？那后面这个爱，我还是有爱啊，但是我们不是有那种激情嘛，对不对？但是一个人吃饭也吃不下嘛，两个人吃饭也挺好的嘛。那吃完饭以后也不要一直大眼瞪小眼24小时嘛，对吧？你做你的，我做我的，反而分开来以后关系更好哦。讲到这里，我是真的有一个朋友，他就说他们唯一维持婚姻的秘诀就是两个分开住，一个礼拜见一次面，很好。这一天过了，这个周末过了，你赶快回你的小窝，我回我的小窝，也没有外遇啊。为什么要见面？为什么要见面？就是因为还是家人嘛。就像你跟你儿子为什么隔一阵子要见面嘛？这是儿子啊，对呀、啊，所以嘛，所以嘛，就是家人嘛，就是家人。儿子不一样了，儿子跟老公永远不是一样的。是，所以我现在要问 Gordon 的就是这个族婚的现象哈，在我们四五年级真的是很普遍，很普遍，很普遍。但是在圣经里，我不知道要用什么东西来 support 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因为基督徒也是一样的，就是我住楼上楼下。因为圣经里说夫妻不可以分房，不可以分床嘛，但是你知道到这个年纪，一个打呼你就醒了，他上个厕所你也醒了，那干脆你睡一间我睡一间，让大家睡眠品质好一点，可是又不合圣经道理。来来，麻烦请牧师摩拳擦掌，这个题目，对，这个题目很大，而且我跟你说，在场有很多未婚，是，但是他们会对婚姻产生恐惧，会有，他们已经被吓得差不多了。好，来，像以前我们小的时候啊，那时候一个人的平均寿数大概到60几岁，平均六十几就算是，这个人长寿，对，不错，那个平，对不对？平均的这个寿数嘛，岁数，那现在你看到人家活到80、90。
这是大有人在，而且现在平均80以上的也很多。所以以前的人呢，那时候我们在研究所就有发现这件事情，很多人那时候结婚呢，大概我们在上上代的时候，大概到50-60岁，就是他刚才讲的这个马姐讲的说，在60之后他们开始有一些的改变的时候，很多在那个时候结束了。人生已经结束了嘛，那你不用再谈下一个什么，我们就已经结束了嘛，因为时间到了嘛。对。可是现在不是啊，你现在到60，我可能还有30年的时间。所以他就开始在想说，那我还要继续这样子过生活嘛？以前到60的时候，可能就没有几年了嘛，就走最后一小段路嘛，就陪他走完吧，对不对？所以他有很大的一个改变。那我觉得就是说呢，刚才所提的呢，因为其实这整个社会他的主流价值观它其实有做了很大的一个变动，可能还是叫做婚姻，还是叫做家庭，可是它里面的那些的定义已经改了，但是我们不自觉啊。我再举个例子给你听，我结婚30年、啊、整整满30年，31年。你看我20岁的时候，30岁到40岁，我现在50多岁，我跟我20岁不是同一个人啊。对啊，对不对？不要说跟我20岁，我跟我40岁的时候，很多想法已经非常大的一个改变了。对啊，所以婚姻是这个样子哦，婚姻是他要一直不断的彼此的重新来认识。你如果认为就是说，哎，你还可以用你20岁的那个方式来彼此来互动、来交往、来忍耐的话，它是不成的。所以婚姻要真的要好，而且还要刚才那个激情或者是有爱情的话，它是需要不断的彼此重新认识，而且知道期待，就是说，哎，我人本来就是会改变的，对不对？那你改变的时候，你要成长，我们要一起成长。所以很多的时候是一方要成长，一方不要成长，对不对？所以他久了之后，他的那个距离就拉远了。可是我又刚才讲那个族婚，我又分不开。可是跟你在一起，其实也没有多大的一个意义。那圣经其实在讲，就是说他其实是彼此互相可以参与。就像说这个怡萍，他孩子到大学了，他还是想参与在孩子的生活里。为什么呢？因为可能到以后他结婚了，或是他进到人生下一个阶段，虽然他可以自己进行了，我也可以过我的生活，但是因为有爱的关系，我想参与在你的生活里。朋友你也会想要参与在彼此的生活里，可是夫妻呢，应当也像是最好的朋友，他不能只是说亲人，他还要是最好的朋友，彼此认识，然后一起去成长，否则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另外一个是其实很多人家说，哎，他突然就被闪离了，其实跟的真的不是这个样子，其实很多早就有问题了，早就有问题，他只是盖住，或者是在社群媒体是大家看不见，因为社群 媒体是实在是我觉得是让人家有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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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一个误会、啊、因为他你只是看到这个样子，他其实也没多说，那你就会想说，哇，他们很幸福美满，为什么人家都是比较好，为什么我都是比较不好？其实不是啊，因为他只是 po 一个照片或者他放闪，不代表他就是真的是这个样子。那其实呢，大部分的人呢，因为我要做很多的辅导嘛，所以都是看到大家看的都是比较是前端跟他最后的结果。那我们就常常会看到，就是说，哎，他发生事的时候，他的中间的那个过程，其实很多是这个样子。你现在讲到说，很多是先生被离了，那其实我也要为太太们说一些话，因为其实太太们都有说，哎，可能有一些状况，可能有这个问题，这个可能要处理，那个要解决，那可能长期都被忽略了，或者是这个做先生认为说，没那么严重。没那么严重，所以我有遇到就是好几次，就是已经做到办公室了，我们在谈的时候，我说，哎，你们情况怎么样子？先生就说，啊，可能最近太太有一些要谈的，但是我觉得也还好，我们算是都还不错。可是讲到太太的时候，他直接说我想要离婚了，所以那个先生是 shock， 当场震惊在那个地方，说有这么严重吗？一定要讲到这个事情吗？他说有就是有这么严重，只是你不知道。那彼此之间的一个落差很大、非常的非常的大。那原因在谈的时候发现说，其实都有提，他都有提，只是呢，从这个先生的解读就说这没有什么嘛，这没什么，这大家都会遇到的问题，这有什么好了不起的，不把它当一回事。所以当另外一方一直忍到最后，他忍不住，反正你也不处理嘛，那我也看不到有任何的一个解决的方案的时候，就啪给你离好了，就直接这样子离掉。所以对外人来看就是 shock， 哎呀。不是好好的吗？怎么突然离了？其实都不是，大部分我所认识知道，大部分不是说没有那么可怕，就是说完全在没有任何的一个征兆之下就被离掉了，一定都有提出来，都有不断的表达，
这个需要解决，这个是一个问题。其实有很多的丈夫在婚姻里头啊，像你们都知道，女生其实就希望你跟我聊聊天，对，你跟我沟通一下。其实女人大多数我认为在婚姻中她是不断的在传递讯息，就说哎，这件事情我需要你跟我一起来讨论一下，甚至于就是说你就给我五分钟也可以，那没有，我一分钟。可是有很多的先生会觉得哎呀，这个做太太的她又在闹脾气了啊！你们女人都是这样，尤其是好像觉得自己事业还不错的都会这么做哟，因为她就觉得我已经忙了一天了啊，你又来闹我。好，长久接下来就是太太只能够学会做一件事情，就是跟自己和解。而且现在的女人真的越来越独立， OK， 然后呢这个先生有的时候也很愿意去成全太太。一方来讲就是说大家结婚嘛，刚刚 Gordon 也讲嘛，对不对，二十三十四十年龄的增长你真的会变。可是他们又想请问说，你开始变是因为太太叫你变还是你自己在转变？人就是会变，都会变。 OK， 自己也会变，自己也会变，自己也会变嘛。是 OK， 那有一个案例是这样子，就是说其实夫妻两个人他可能个性不太相同，但是因为念书的时候认识其实也不错，然后后来进入婚姻，然后也生了小孩。那先生的家境还不错，就觉得说那经济各方面的话，他就觉得他的目标，人生目标就是好好做自己的工作事业，然后呢把孩子养大。这个就是一个典型的传统的一个画面。但是妻子觉得说，哎，我们能力很强啊，所以先生的想法就是说，好，那我就成就你，成全你的这个想法。但是妻子真的就达到了他要的某一种目标，所以结论就是外人看到都觉得，哎，你们不是很好吗？可是下一个讯息得到的就是已经离婚了。没有对错，但就是一个成长，有一个没成长，然后两个的环境已经不一样。其实刚刚怡萍姐在讲，还有国人牧师在讲，我自己心里面有点惭愧啊，因为我太太就是很常会释放讯息给我，她甚至已经跟我说，老公你可以听我讲五分钟吗？那我可能就一边打电脑，好啊你说，然后她就在讲，我就听，一边听一听我又开始在工作了。那太太就会觉得说，你就不能放下你的工作陪我聊一下天吗？你就看我的，就我们四目相交一下，可不可以？对对对，我说好好好，来聊天，我就看到他，来，请聊。他就说我不想讲了，真的很讨厌，就是那个会的话题，会冷掉啦。对，那有时候像刚刚提到的一个，我也是上礼拜才发生的事情，所以我要深刻的检讨我自己。我太太就跟我讲一个事情哦，她说老公，你觉得哈，身为一个老婆，应该是要把老公的薪水全部握在手上，还是老公给你一张卡让你刷？他就这样问我嘛，这听起来好像都是握在手上，就感觉就是我的钱都要给你的意思嘛。对，两者皆是。我就想一下，我说哦，这个问题哈，你这样问我，我好难回答，因为不都是全给你吗？好，我举个例子哈，我有一个朋友哈，他就这样讲，我有个朋友就是他老公赚七万多，他全部都给他老婆，然后一个月领五千块的零用钱。我说哦，这个我没办法，这个把我的男人的尊严践踏在地上。我觉得你赚你的，我赚我的，家里的开销我付 ，OK。对吧，这是我觉得这是爱老婆的表现嘛，我没有让你出任何的开销，这很合理。 OK， 对啊，那我太太会回答我说，那我帮你生了两个儿子，然后在家里这样做家事洗衣服什么的，难道我的薪水给我自己不对吗？我说非常的对，老婆，这时候我是这样讲。那他就第二个他就说了，好，那我有一个朋友，他不跟他老公拿钱，但是他老公给他一张副卡。那老公是在竹科当工程师哦，而且是资深工程师，一个月的薪水大概快要20万，所以他当然觉得给老婆一张卡，老婆你要买什么就去买，好，所以我薪水也没交给你嘛，所以这老婆呢就买什么都刷老公的卡。结果呢，有一天他老公回来跟太太讲说，老婆你可以借我20万吗？为什么要借你20万？因为那个卡刷爆了，我钱也付不出来，你可以借我20万来付你的卡费吗？这老公跟老婆借钱，然后老婆说 OK 啊，那你要写借据。所以我太太就问我说，老公你要我拿你的卡还是要给我薪水？我说如果我的老婆是这样的话，那我这种老婆不要也罢。我讲得很直，你知道吗？我太太就不高兴了，然后我儿子就在旁边跟我说，爸你真的好不会聊天、真的，对，你应该跟妈妈说，老婆我跟你讲、你要钱还是要卡，我两个都给你，你开心我就开心。因为他不会把你花光光，因为他不是真的要跟你要这个钱，他只是不会，他只是想要你给他一个甜言蜜语吗？对，你只要给他一个 promise 而已。对，我知道电视机前的你现在想要问牧师一件事情，这种男人留在身边干嘛？不是，不是，我是觉得我太理性，我要感性一点。你连五分钟也不跟我四目相交聊个天。
好啊，没关系。可是今天说开了，我觉得你太太一定要看这一集哈。嫂子真的她是善良的，对对对对。我接下来会很感性，我会很感性这样。也不，你其实我们女人也没有很好相处啦。对，我真心讲，我今天我平衡报道可以吗？我们诚实，可以平衡报道，平衡，对，我们没有很好相处，我们也难搞，非常难搞。对，我是承认的，我承认 ，OK， 好，然后那个，感谢，不客气，那太重要了 ，It's my pleasure， 好，这一集大家都要看，我要看，一定要看，对，好，然后这一集又要再拿一个金钟奖，一定的，好，光那句话就，我希望是评审在看到的时候就一直点头如捣蒜，谢谢大家 ，OK， 好，可是。请问郭仁先生，太太真的就是我们在社会间大家也常常在聊夫妻关系，然后太太就是一天要说20000句，然后先生可能就200句都不到就觉得可以了，那太太就是希望先生可以听他讲话，那可是先生就是每一个先生都在努力的敷衍或者在掩饰，我们是努力的工作，好，对，那你讲就是你们的无辜在哪里？没有，我有时候会觉得说比方说我在外面工作一整天回来，我已经很累了。对，我希望好，那老婆我们吃一顿饭，那我们就吃饭的时候就好好吃饭。那吃完饭就可以各自做各自的事情。但是老婆她的期待是，你不是要只有陪我吃饭，我希望那个我在洗碗的时候你也站在旁边陪我聊天陪我聊一下天，或是她可能在滑手机，突然看到一个很好笑，就跑过来说：“哎，老公，你看这个好好笑啊。”或说：“哎，你看这哪一个颜色比较好。”所以我觉得啦，当然就是说我个人觉得说男人的无辜是在于说他可能没有办法很清楚的知道太太你到底要什么。如果你可以直接告诉我，就说我希望你回家不要把工作带回来，就算你坐在那边看电视我都好，那我就知道说你要我做的是什么了。对，所以我觉得有些男生他可能在这一块比较不是这么清楚，他可能觉得说我就很辛苦的赚钱啊，然后我赚钱就是来这个供应这个家，然后让你没有后顾之忧啊。我觉得结了婚应该就是这样吧，我的目标是把小孩带大啊。但是我太太觉得说这不是经营婚姻的方法，对，就是说赚钱够用就好，我们不用到，你不可能赚到像郭台铭那么有钱嘛，所以就是要把你的步调放慢。所以有时候他讲的话我会听啊，我说哦好，那我觉得，因为我一直觉得我可以讲得过他嘛，但是我讲不过他，我们就只能闭嘴听太太讲。不然他到时候要跟我离婚怎么办？不是，这你抿嘴回家好可怜哈。对啊，说不过老婆。是，因为他其实我们只是男生，有时候因为我在我老公身上也看到，他就会觉得说他什么都，那你到底要干嘛？对啊，就变成我也可以理解，就我可能我要求的方式是他听不懂的。真的，其实男生是不知道我们要干嘛，可是我们会觉得说我们结婚这么久，你应该知道我要干嘛。对。但我有一天这样跟我老公讲，你怎么会不知道我要干嘛呢？我们认识7年，结婚25年，我跟你在一起30几年，不知道我要干嘛。你知道我老公超冷静，我真的不知道。那我当下觉得，哎，真的呢，说不定我们的呈现方式或讲话沟通方式，是他真的不知道我要讲什么。那因为我觉得，因为无论马姐讲的、子佑讲，都是我们都是有一定的一个年纪。那因为现在刚才所一开始提的，我觉得现在还有一个主流是跟我们刚才提的比较是相处之道。对。我怎么样子去改变什么？但是我觉得现在呢，有一个根本上面的一个不同，就是说大家对婚姻的这个价值观跟认知是不一样的。所以现在很多人是认为这个婚姻呢是应该是要对我有益的，应该是要帮助我的。所以当这个婚姻呢对我是没有意义的时候，或者是对我不是加分的时候，那我自己一个人比较好的话，我为什么要有这个婚姻呢？所以刚才那个研究是讲是说呢，他们会等到孩子大了。那为什么等到孩子大呢？因为他觉得说他对这个孩子是有义务的，他觉得说这个孩子我需要爱他的。可是通常对另外一半不是这样定义的，就是说呢，你呢，我没有对你有什么义务，对不对？所以他会等到说孩子大了，因为他至少认为说这个孩子呢，你要爱他。那爱呢的基本定义是付出，我牺牲我等都可以。可是呢，对另外一半呢 ，no way， 我不愿意。那现在已经衍生到就是说，那我为什么要为孩子付出呢？对不对？我为你付出到底对我有什么意义呢？所以现在是根本是他也不等到孩子大了，我现在要走我就直接走了，因为我看不出这对我有任何的一个益处。所以它的差别在哪里呢？以前的时候呢，他们大家对家庭、婚姻家庭的一个认知是，
大家一起来为这个家，不是为了我，也不是为了你，是为了共同要经营这个家和他的后代，这是一个最主要的一个观念。可是现在已经改了，就是说这个家到底对我有没有帮助。所以圣经是说婚姻是一加一是大于二，它其实是非常美好的，但是它其实要蛮大的一个付出，它才会一加一大于二。可是呢，你发现就说，哎，这个付出好辛苦哦，我宁愿就一就可以了，就是对不对？因为一加一不大于二，反正是一减一变零，那我不如就留我的一就好了。你看，我举个例子，孩子他可能变很好，他自己变的吗？绝对不是吧，一定是有父母亲付相当大的代价去栽培让他变好的嘛，对不对？可是因为我们觉得那孩子是被爱的对象，你不会一直想说你能给我什么，你能给我什么？你不会啊，你是孩子，他需要我爱他。可是我们对婚姻定义已经改变了，是我能得到什么？各位女性们，好，我们常常觉得我们结婚以后啊，就是呢，我们多了一群家人。对。可是没有，我们只是多了一群不能得罪的人。然后呢，就是婚姻再往下走一走啊，哈，你就会发现说，哈，任何事情发生的时候，哈，永远好像自己都是外人。就是其实有很多的女生她也有这样子的，就是如果说是延续刚刚Gordon你讲的，真的，因为志伟刚刚有讲嘛，就是婆家，我们不要婆媳，我们都不聊，那个都很远。可是事实上，在很多的这个女性在结婚以后，那为什么会后来就变成说，哎，我就是自己一个人呢？哦，因为她永远是个外人。那这个家的定义，因为对了，比方说我们是五年级生，OK，我们其实面对的有那个传统的教育，跟现在所谓的新的现代的一些观念，其实我们经常也是很错综复杂的，你知道吗？那我究竟应该选择哪一边？那感谢主啊，大家好像真的能力都还不错，就变得就说结婚，感觉有的人认为就是女性是依附在她的先生上，就是先生要照顾我一辈子嘛。但是现在的女人不需要靠先生照顾一辈子了，有的反而是反过头来是太太可能要扛更多。所以就是在这个所谓的我多了一群不能得罪的人，然后任何事情发生我永远都是外人，那基于这样的一个基础上的时候，其实很多女孩子就会告诉自己说，那我还不如就一个人。 okay, 我先插嘴，我先对不起，我先插嘴，我觉得我要把那个讲完，就是说在早一代的时候，是他认为另外一半是家人，你不会跟你家人分开的，你怎么跟你的家人离婚？你怎么跟你爸爸离婚、妈妈离婚？这难吗？对不对？不会啊，对啊。到就是说，先生另外一半不是家人，孩子是家人，我不会跟你，我不会跟你分开的。无论怎么样，就是一定是有关系的。到现在，已经一直退到一个地步，孩子也不一定是家人，就是你过你的，我过我的。也有。其实现在其实他就是已经是主流了嘛，就是说我干嘛为你付出，对不对？我已经为你做够了嘛，对不对？我生你就已经，你今天感谢我了，对不对？我为什么我不要牺牲我自己的青春，我要为我自己嘛？这其实也都是变成一个主流。那真的就是在于，就是说你怎么定位啊？这到底对你是什么？你认为爱是什么？对不对？以前的人不会同意说，怎么可能跟孩子分开？我们就是要为他付出。到现在，其实主流的观念已经改变了。那其实我要简单的讲，就是说你要有一个好的一个，无论是你跟亲子的关系，那个是建立在爱，爱基本上是付出的，爱不是说我可以得到什么，你可以得到给我什么，对不对？那其实呢，这个就延伸到无论是太太也好，先生也好，他一定要是家人。那如果被定义成外人，或者是我要跟他索求的，你可以给我几张卡或者是什么，当你只是这样的一个角色的时候，他随时可以被取代的、替代的，可有可无，没有关系嘛。我现在自己有卡，我干嘛拿你的副卡？神经病嘛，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根本的认知上面的一个很大的一个不同。所以我们只是不晓得，哎，怎么改变？怎么以前跟现在不是？他已经内涵，外面的这个用词是一样，内涵已经改变了。所以如果说真的要回到好的，就是说有一个扎实的、坚固的一个婚姻也好，亲子关系也好，它基本上回到最基本你对爱的一个认知是，就像只有我干嘛？你就是家人，我为什么要想要把你解决掉？因为他不是为了要来满足我嘛，而是我们要怎么样共同去经营。回应这个 Gordon 刚刚讲的哈，我
年婚龄走到三四十年了哈，真的是跟年轻朋友讲，你要想清楚了再结婚，你真的要知道什么是婚姻，你真的要知道什么是爱，真的不是我们刚刚讲的哈。如果你没有了解之前你就进入婚姻的话，那后面一定这些事情都会发生的。如果你没有那么轻易走入婚姻的话，后面就不会有离婚这些事情了，对不对？好，那以我自己来讲，我在婚姻那个辅导的时候，婚前辅导的时候，牧师就很明确的跟我讲说，我跟我先生不合适。我是第一次听到牧师当场就说，你们考虑一下，最好不要结婚，有什么用？还不照结？所以你现在再去做婚姻辅导，那牧师敢不敢跟你讲？你很叛逆，我发现你们两个不合适。所以一结婚的时候我就知道我们是不合适的。你说我们有没有想过离婚？从第一天开始，从结婚那一天，那婚礼上就在吵了，我就坐在那里，我就想说我等一下要不要进礼堂。那个时候就开始有离婚的概念了。可是后面哈，慢慢慢慢慢慢，为什么我说我们这一胎先候着，我们一直想离没离，想离没离，想离没离，因为神真的会在中间做改变的工作。那个你不晓得你后到哪一个点的时候，他会有个 turning point， 他就变了。我先生以前是常常在外地跑的，回来以后哇，声音大得不得了，孩子都一只要听到爸爸一开始骂，心里就害怕，一直到他们很大了才告诉我们说，每一次你们一大声，我们就觉得你们应该要离婚了。每一次你们一大声，我想你们大概要离婚了。所以给孩子造成的那个阴影，一直到他们很大了，他反过来跟我讲说，爸爸妈妈，谢谢你。在同学中间你们是少数还没有离婚的，但是从小你们大声讲话，就是我说我们没有吵架，我们只是大声沟通而已，父母都会讲这种话。其实我们后来知道孩子的阴影啊，从小他就说我好怕你们离婚，结果你们居然没有离婚。所以 Gordon 刚刚讲的婚姻真的不是，如果只是我想我的话，那我劝你不要进，劝你不要走进婚姻，因为你后面要面对的问题太多了。你真的要知道爱是什么东西，我们就唱的比讲的还好听，恒久忍耐。我已经不能忍这个人了，对吧？又有恩赐，我也没有恩赐了嘛，那我当然就不要这个人了。但是人家圣经上讲的那么明显，爱是恒久忍耐，你不能恒久忍耐这个人，你就不要踏进婚姻，以免后面被人家离了，或者离了一大堆问题出来。所以我觉得真的还是要回到创造婚姻的守则上面去看婚姻到底是怎么回事。婚姻就是两个人成为一体之后要互补，我要让你成为更好的人，你要让我成为更好的人，其实只有天梯，没有退路，应该是没有退路的，所以不要去想这个。所以要提供给大家一些的盼望嘛，就是说呢，其实呢遇到问题的时候不要把离婚当做一个选项，因为你把它当做一个选项的话，它就成为你第一选项。如果你没有这个选项，你变得是你要非要面对问题的话， 我觉得说在辅导的过程当中，只要双方愿意的，真的八成以上都可以解决。另外也有研究报道，就是说本来两个人吵了已经走不下去了，只要能再撑个五年，75%到80%基本上呢，他们都觉得是说他们的婚姻非常的美满哈。所以有时候你当下觉得说这个时候已经不行了，先 hold 住，像刚才这个马姐讲的哈，另外一个就是寻求帮助，那个才是真正的解决之道。真的好。那有的时候啊，就是说在婚姻久了以后啊，每个人都变成了一个哲学家，因为其实夫妻经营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学问，而且没有任何一对夫妻是完全相同的一个案例，所以你也不能够去按照别人的方法，所谓的有迹可循，然后套在自己的婚姻当中。我是很赞成专家讲的，其实有的时候当尤其是你知道当人进入40哦，因为它也算是一个分隔点，因为在40以前呢，人就算是没有钱，你觉得你有前瞻性，你还可以去创业，然后你可以有一片天空。然后在情感的部分，40岁以前好像觉得说没关系，我对于情感没有智慧，但是呢我有那个所谓的冲动，我还是要去寻找到。可是在这个社会在生活上的很多的不同的磨练的时候，你真的就会慢慢的变到另外一个自己。刚刚佑明姐讲了，是一个天梯，应该是一个一直往前走。我就有看过一个影片，它是这样子的，一对夫妻在坐手扶梯，两个人就在往上，
先生一直滑手机，太太就跟他先生讲话，那先生就这样不听不听，那手扶梯一直上去，先生就都不听。后来等到到了顶点的时候啊，先生还不抬头哦，太太直接把他扶扶扶扶过来，让他先生走那个下去的楼梯，太太就走了。我看到这个的时候，其实坦白来讲，我还蛮有感觉的原因是什么？或许这个就是婚姻。嗯，所以我觉得大多数的丈夫，我听到的其实是珍惜婚姻的。嗯，对吧？像志伟今天就要回去好好的抱抱太太，快点把信用卡现金都给他。对，好好 ，OK， 看他要哪一个。对，类似这样。其实今天这一集 ，OK， 男方女方我们大家共勉之。嗯，好，有的时候真的，我们这里有专家，有很多的方法，希望大家都可以一直这个手扶梯一起并进下去。谢谢大家，好，谢谢各位的朋友，谢谢专家，谢谢。